这是空调蒸发箱漏了，那它的作用呢，就是车里面的冷风经过这个蒸发箱吹出来的。那它漏是人为的吗？那有些车子为什么开到报废，它都不用换这个东西呢？要换这个蒸发箱，你必须把仪表台拆光，我们这个还要拆，里面拆空才能拿出来。那像这个问题出来呢，基本上开了4、5年以后的比较多，刚好质保也过了呀，是不是？第一次感觉空调不怎么凉了，那到修理厂检查一下喽，外面看看也没漏，好，铺地上重新加一遍，开一段时间又不凉了，甚至有些车主呢一开空调，一股很臭的味道，马上就出来了，跟臭皮带味道是一样的。那好，这基本上这个漏了，因为空调的冷媒啊，它的味道就是这个味道。这个品牌就这个问题，确实也蛮多的，你们视频应该刷了不少了吧？是不是？因为它的漏不是你人为的，你可以到4S店先去聊聊，能不能做个索赔，是不是？原厂的一个你要知道多少钱？我们进货价都要3000出点头，那收费收多少呢？至少6000。那现在我也就给他换个法拉耀的，那费用能省一点。那不是人为损坏的东西，那有理说理嘛，对不对？又是这个品牌，又不便宜，你可以给他搞搞脑子嘛呢？万一让你搞过来了呢？这钱不能省下来，是不是？